现在收看的是运通财经台，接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欢迎收看股市将军，今天台北股市涨67点，我们来看一下台北股市哈。今天台北股市，这台北股市，这是今天的台北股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电子类的指数，这是电子，还不错哈，稍微小反弹。重点是什么？金融，漂亮吧？漂亮吧？那你会问我说，老师到底大盘会不会跌？大盘会不会跌？我讲过很多次，看新台币。跟各位报告一个好消息，新台币今天最低，今天最低还要贬破30哦。29.96，往下是升值，往上是贬值，我已经讲过了。那所以呢，钱有没有跑出去？钱不但没有跑出去，还有小幅的汇进来。所以台北股市呢，目前没有问题。那我说这是电子类，电子比较弱，金融没有变，还是强势股。来看一下我昨天有没有跟你暗示，漂不漂亮？漂不漂亮？你要注意哦。你要注意哦，你要注意哦，随时哦，随时。我在节目上给各位推荐的都是我非常看好，而且我都是先跟你预告，我也不会说拿全部都拿对了出来讲，因为今天我必须要语重心长跟各位提一下，因为这个侧标叫多空都会赚钱，多空都可以赚钱，但是多空有一把隐形无形的那一个尺。看你怎么衡量，看你怎么操作。我现在你看我的节目，我们近期我们的股票有赚10块的，有一张10000的，有一张20000的，一张20000就代表20块的价差，也有一张30000的，30块价差。我们来看一下，一档一档跟各位看一下。我说台北股市，你用你的方式操作，这是10块钱，我哪里买也跟你讲，卖我也跟你讲。卖我一定会跟你讲，因为这是我的风格，这是全市场大部分老师不愿意去交代的卖点，我都会跟你交代。这是10块钱的价差，那你来看一下20块的就这个美琪玛，今天涨停板跟我没关系哦，这个涨停板跟我没有关系哦，这个涨停板跟我没有关系。我说我在哪里买，我跟你讲，卖我也跟你讲，我卖就是卖100，我就是卖100，108跟我没有关系。我稍微解释一下，为什么分析师都不交代卖点？各位，因为这样子啦，因为只要中间没涨，他可以休息2天不讲，他可以2天不讲，但是涨上来涨停板他一定都有。这就是你们参加的老师，我有没有乱讲？你心里有数哦。那我说在我这边很容易啊。包括这个也是啊，这个也是20块的价差，对不对 ？GIS 20块的价差，那包括这个嘞，这是30块的价差，你有没有印象？你有没有印象？那你有没有在错杀？你有没有在乱杀？你还要在乱杀吗？该跟你讲的我都会跟你讲。我希望你跟得上脚步啊，不是吗？那为什么我说多空都可以赚钱？你刚有看到有赚10块钱的，敦南。你有看到20块的 GIS 也好，美琪玛也好，包括连30块钱的有没有？有，鼎券有没有？有。那今天又多出一档股票，这一档，而且这一档是上个礼拜。我说于老师，我说郑军跟别人节目不一样，是我有字卡，我一定有字卡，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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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预告，我有预告，我有预告，有字卡，有预告，有字卡。你知道它叫5392的英华，是上个礼拜。上个礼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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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周第一档买进的英华，这是昨天。那各位，你有没有感觉？我不知道哎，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感觉。来，这是昨天啊，抱歉，这是昨天，这是今天，这是昨天，这个是昨天，这个是今天。什么叫一张10000？
54.5到今天已经64块，64块接近快要10块钱，又是一张10000，通通赚钱。你有没有发现，在我这边很轻松，10块、20块、30块。可是各位很喜欢做一件事情，各位好喜欢，各位你好喜欢去追高哦，我也不晓得。那当然不能怪各位，因为你们喜欢，你们喜欢就是那种，哦，张力非常强。我都解释过非常多次，张力越强的，你自己心里打一个问号。可是像我们这种实实在在，你仔细看哦，我送给你的，你有曾经来电的，你有曾经来电的，我有没有送你这个？来，你仔细看，你仔细看，我有没有送给你这一档？这一档你知道，这一档叫技嘉。那这一档呢，也跟你分享了，叫奇邦。还有哪一档？还有这一档。你有没有发现，我都是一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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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一直跟你分享。可是我在跟你分享的过程当中，我不晓得你有没有感觉。再看一次哦，再看一次。这个是我跟你分享的，六字头的叫奇邦，四字头的叫技嘉，包括12月必涨的，已经做到这种程度的同学，54XXXX7，那一定叫什么？叫5471松汉，这是昨天的松汉，今天创新高，这是昨天嘛？这是今天嘛？那今天创新高，创新高不是通通赚钱吗？好，那你来看一下我送给你的技嘉，我们来看一下它表现如何。先看技嘉之前，我给各位看一下，看什么？来，一样，老生常谈，你先看一下这个叫台北股市，这是台北股市，台北股市，给你看，稍微这样子比较清楚一点，这叫台北股市，台北股市。可是我当时候送给你的位置，我送给你的位置，你来看一下技嘉。老师没有大涨，好，没关系。再来看一下奇邦，你觉得他明天会怎么走？他明天会不会创新高？我不知道啊。但是我是真心诚意的送给你啊，你也很清楚啊，你也很清楚，在这两周，在过去这两周，很多股票都是跌30%到40%，你非常的清楚。那我送给你，绝对没有，我绝对不会说。好像就是要去硬要去喊股票，因为我发现很多老师都在喊股票。各位你知道吗？今天好多人这一档股票，我相信你应该哭不出来了，你连哭你都哭不出来。多少人？我给各位分享一下哈，因为其实我为什么说，其实来到这个市场，其实是多空都是可以赚钱的。我曾经在节目上跟各位提到，就是说，凡事都会有人比你早知道。你记不记得我曾经跟你讲过这档股票？来看一下，这档股票叫宏达电。当时候我们的雪红姐姐，你有没有印象？改一下，我先给你看一下它的融资，你就会发现说这个市场到底有多脏？哎，我问各位一件事情，那这谁买的？在消息还没有公布之前，为什么有人大量先进去卡位？可是消息一出来呢，有没有？他不是卖掉了吗？把2000个员工卖掉，卖掉之后他两天都把它卖光光。那你来看一下，这是其中的一档股票，我让你看一下。各位，你知道吗？近期有很多人来问我说：“老师，那股票怎么最近有一些跌得很凶，跌得很快？”各位，你知道吗？近期只要是被有一些特定人士，他会用你想象不到的叫融券，因为各位你都爱做当冲，你都爱做现股当冲或者资券当冲。那我请问，你有没有观察到有一些很特殊的现象？什么叫特殊的现象？你看一下今天的橘子，我问各位一件事情，请问同学，我问你一件事情哈，这一天我把这个放大一点给你看，你不知道懂我的意思还是不懂我的意思？再放大一点，这是礼拜五，上个礼拜五的涨停板，我改一下叫融券给你看，你就懂了，你就懂这个市场到底有多脏。我问你一件事情，大家都知道礼拜一手游天堂 M 上天堂了，准备要上天堂了哈，上天堂的游戏，它叫橘子。你有没有发现礼拜五的涨停板？可是，在礼拜五涨停板，谁敢在这个位置涨停板的位置去做大量的放空2640张？
礼拜一开盘它继续空，两天就空了将近3675张，两天空了3675张，那你买得很开心，你买得非常开心，所以有没有人比你早知道？你或许不相信，各位你有没有印象？曾经有一档股票，它也是游戏，做游戏的，它叫大禹资。你会吓得一身冷汗哦。你来看一下这档股票，各位你知道最高的位置在264块，各位你有没有印象？这是6月15号，你可以去查日期，6月15号。可是当时在250、260，你一定有在节目听到其他的分析师告诉你说，仙剑奇侠在大陆的那个 IP 那个授权最少是什么10块到15块，你有没有印象？有没有人告诉你说可以有一个股本的进账到两个股本？所以有人告诉你说会有两个股本，给他乘上本益比啊，大概40倍，可以到800，可以到几百，你可以去查日期。可是很抱歉，它的最高点就是在《仙剑奇侠传》6月14号粉墨登场，砰，没了。那我讲我做过的好吧，我也不要讲说别人做的，我讲我做过的。但是我要告诉同学，我也做这一档股票，你有没有印象？同样都是大禹资，人家讲大禹资，我讲辣椒。但是我是在起账的位置就跟你讲辣椒。可是很抱歉，你可以去看我的袋子，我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是我在54块9。我是摸着良心在做事情，所以我在54块9，我在这个节目当中，我是跟你讲我出了，你可以去看袋子，我没有说我出，我的名字给你倒过来写。但是别人呢？别人是这样做，他是在天花板，跟你讲说《仙剑奇侠》哦，这个大概授权金会有10到15块，有人喊到20块的那个授权金，你有没有印象？你没有印象，你忘光光的，忘得一干二净。而且你不要忘记，当时候的辣椒，再请你看一次。我当时候为什么说辣椒我要出？因为很抱歉，因为天堂二革命，我都跟你讲，哎、欸，革命，天堂二革命，它要在6月15号要出来，所以利多出来，我一定拔档。可是每次历史，你们都认为历史不会重演，很抱歉，历史就是不断的重演，礼拜五你太兴奋了，因为是涨停板。因为什么？天堂二要准备啊，天堂准备要让你上天堂。各位，40块价差没去啊，那如果你看这基本面，如果你看完基本面，你敢买？你再来回应我。这个你敢买吗？什么都没赚钱，去年也亏2块多，什么都没赚钱，有没有营收？你看到了吗？你千万不要告诉于老师说，老师那个手游人家那个上线突破什么百万，你要搞清楚状况。手游什么叫手游？我问你一件事情，你会不会拿你的手机玩游戏玩10个钟头？你回答我。而且你要注意哦，手游不一样的地方是，你只要在那个游戏当中，不管你拿到什么多少宝物，那个账号是锁你的手机，所以你没有办法去透过说啊，我这个齁宝物，那我要移转给谁谁谁。你有在玩游戏，你都知道我在讲什么，是不是这样子？那为什么今天语重心长？因为我不知道你看我节目看多久啦，我跟你分享的，你好像都没感觉。来，我跟你分享的奇邦也好，我跟你分享的技嘉也好，那我问各位，我上个礼拜买的，你也知道上个礼拜。那我问你一件事情，我上个礼拜买，今天有10块钱的价差，请问我今天会做什么事情？你回答我。好，那就算说你不知道，那我也要稍微站在你同一边，你不用怕，你早上没有出，也不用怕，因为我跟你站同一边，因为他拉回反而是买点，够不够清楚？那你来看一下他的营收，你仔细看一下这边呢，你有没有发现这边营收有没有6亿、6亿、8亿，跳到11亿？
你有没有发现？我再让你看，你就懂了。它第三季 0.97 有没有比什么？比整个上半年还要多？有没有比一个什么？一个去年的年度，去年赚七毛，今年的上半年赚八毛，可是他老兄第三季就赚了九毛多，赚了将近一块钱。那第四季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计算？是不是从十月份加十一月份加十二月份？我跟你讲，十二月也很好，十二月也很好。也就是说，他第四季的营收非常漂亮。我相信现在很多老师在讲英华，可是你讲英华，你要跟我比，请你拿上周，上周你有公开，你有字卡的，再来跟我比。说实话，我也不想跟人家比，没什么好比的，没什么好比的。没什么好比的，但是我知道我是很扎扎实实在带会员朋友们做事情，在哪里买我就跟你讲，在哪里卖我也跟你讲，我绝对不会说今天的美琪买100%，我又在那边跟你鬼扯淡，我的股票快30块，嘿喜林老师，嘿跟我无讲，我给你的股票你仔细看哦，你看这档股票多有趣，多有趣，多有趣，很多人说老师他不是这样子跌，不是不好吗？不是不好吗？这是昨天，我让你看一下，你昨天有买的，我对得起你，因为你昨天买，你一定赚钱。可是你今天你就会很好，你就会问我说，老师，他今天有利空，他是 PCB 的获利王，可是现在不是 PCB 的获利王，他已经垫居到第三顺位。各位投资朋友，我真的要再问你一次了。为什么媒体不在167块不在 160, 他不160跟你讲说他的什么什么这个获利不是不能这个获利已经没有像以前那么好。那却是在这种位置这种鬼地方已经跌了 45%, 跌了 45%, 跌了 45%, 人家却来跟你发布叫利空。我的做法跟别人做法绝对不一样，因为我在消息出来我就先站在卖方。那林老师就喜欢带你去追追大力多，大力多，大力多，营收倍增，营收倍增，营收倍增的结果就是这样子啦，营收的倍增就是这个样子啦。你躺在地板上，营收倍增。那我们家的股票咧，抱歉，我今天看到那个媒体，我就觉得哇，好开心，为什么？跌了45%，跌了70几块，跌了70几块，然后告诉。这个投资大众说，现在他有一个大利空，笑死人了。我稍微写一下哈，你也大概知道这档股票嘛，对不对？我写明天，你也知道这档股票，你也知道这档股票，你也知道这档股票。我写挑战了，我没有给你保证获利哦。我没给你保证获利，我写挑战100哦。这昨天，这今天，今天叫水啊？为什么水？今天啊，今天超级，我超级开心。你在底部给我发利空，利空竟然股价，利空股价是上涨，利空股价上涨，利空股价上涨，哈哈。我有没有本事你很清楚，包括昨天你有来这档股票 3D 感测的镜头，我说我不会再去买，我不会去买金测啊什么、哦、那些黑我不敢买，你敢买你去买、哦、你有来吗？你赚钱，你今天还是收盘你还是赚钱哦。那你只要记住它已经切入 3D 感测，那我先告诉你 OPPO Vivo、华为、联想都是他的客户，你只要知道这个就够了，你只要知道这就够了。那我希望你还是来找我，我真的诚心诚意的希望你来找我，因为其实人家聪明的来找我，其实我敢这么说哈，因为我不是最棒的，我也不是最厉害的，我也不是那个绩效，我们也不能讲绩效哦。但是我强调一件事情，我是很务实，我100%在带客户操作。我节目上我刚刚所讲的每一档股票都是实际上带我的客户去操作，包括我送给你的，我也是很诚心诚意的什么，希望你跟着我同步赚钱。但是我说过，聪明的人不省资讯费，这个没了，你也知道，88没了。但是这个我真的希望你来，因为你来你就有机会。这是什么？
一多少八，再加上吸收，因为这个是你可以接受的，这是你可以接受的。因为我们节目当中是不可以做任何的行销，所以这个麻烦你打电话进来，我帮你。你有这一档股票的，我先帮你，优先帮你。你有这一档股票的，我优先帮你。你只要敢打电话进来，我就可以帮你解决你的问题。相信我，今天很关键，你今天还是有机会可以解决问题。但是我先跟你预告，你一个月过后，你就不要来找我了，因为你没有机会解决问题。信不信？随便你。再看一次，这个麻烦你打个电话来，因为你打电话来是要解决你所有的问题。我希望用我的诚意，用我的诚心，因为真的有好股票，这个也是啊，这个我都帮你找好了、啊。我说过我的东西，我一定都会先让你知道说我要买什么股票，因为我要让你知道说我的股票在相对的那个位置，你进来买，你不用怕大盘，大盘跌了大盘的事情跟大盘没有关系。那我刚才跟你解释新台币其实也没有什么变化，你就不要什么，不要庸人自扰，把电话拨通，我等你。我们中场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制胜关键，您需要领先的资讯，精准的分析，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大来国际投顾，请直播02-2365-9333，02-2365-9333。制胜关键，您需要领先的资讯，精准的分析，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大来国际投顾，请直播02-2365-9333，02-2365-9333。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嗨，大家好，我是王子曼。行驶高速公路应保持安全距离，在国道上，小型车请将速度除以二，大型车请将速度减20。进入雪山隧道时，与前车保持两个蟹形线，或是与前车保持两个消防栓的距离，这是大约50公尺的距离。大型车则需与前方车辆保持100公尺的安全距离，才有足够的时间来应变突发状况，千万不可以跟车太近哦。来帮各位追踪一下股票，来，漂亮，就是漂亮。我希望你要知道那个逻辑。目前 Tesla 现在最近在反弹的是哪一个族群？在电池的族群。那它是 Tesla Model S、Model 3那个15-16寸的，它不会寂寞的，各位你懂吗？那我们来再看一下，这我都有讲过哈。那当然。这些你错过，我知道你错过这个，你错过技嘉，我有送你技嘉，我有送你奇邦，奇邦你要留意一下哦，奇邦目前三大法人都在买哦，哦，松汉，你错过了，美奇嘛，哎，27%，真的很漂亮哦，哈、哦，英华拉回，你可以留意，但是我说过这是最新的，你可以留意一下，那包括这个转运股你们来，我不知道。那这个呢？今天有没有涨？有没有涨？今天开始动咯。下周会不一样，你懂我意思吗？能跟你讲的，能跟你分享的，我一定秉持希望你赚钱。我在节目上，我尽量跟你讲什么可以比较容易会赚钱。但是你不要省资讯费。我希望你做一件事情，
你今天把电话拨通，你来解决你的问题。因为我知道你现在有很多股票，你现在被动弹不得的情况之下，你要来解决问题。你没有拨电话，我没有办法帮你。你有拨电话，我站在你的立场，我一档一档一档的帮你什么，把它调出来，调到会涨的股票，调到有希望的股票，这样你才有希望。那我说这个没了没关系，来，这个没了没关系，这个88没了没关系。但是你每天看一堆节目，我希望你就相信我，相信我讲的，把电话拨通，再吸收你所有的。你用不完的，我帮你吸收。你把电话拨通，把电话拨通，把电话拨通就对了。感谢你的收看，明天再见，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您需要领先的资讯，精准的分析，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大来国际投顾，请直播02-2365-9333，02-2365-9333。制胜关键，您需要领先的资讯，精准的分析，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大来国际投顾，请直播02-2365-9333，02-2365-9333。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